大家好，我是花式主播大金子，一首《西游记》金家原创送给你们。昨天听了历史课，感觉讲得很不错，学了三国和水浒，我把西游补一补。故事其实挺简单，四人组团去西天，他们不是去旅行，取得真经才算赢。此去西天路遥远，东土大唐是起点，困难不是一点点，妖魔鬼怪最危险。我来说你来听，师徒四人去取经，四人各自有来历，听我挨个道分明。师父名叫唐三藏，傻了吧唧总上当，虽然脑子不太好，但是他却是领导，各路妖魔来捣蛋，想要抓他是关键。听说他的肉很香，吃了可以更健康。大徒弟叫孙悟空，出生在那石头中，七十二变有神通，一言不合闹天宫。他有火眼和金睛，是人是妖分得清，不怕天兵百万兵，他是石猴成了精。叫朱悟能，八戒也是他的名，当过元帅叫天蓬，他和嫦娥调过情，九齿钉耙在手中，有时也能显威风。虽然打仗经常输，但是从来都不哭。三徒弟叫沙悟净，流沙河里害人命，愁眉苦脸不高兴，主意都是别人定。他的武功不太好，负责挑着行李跑，不知怎么那么巧，每次被抓少不了。本是龙王三太子，惹了玉帝要枪毙，观音求情才没死。他是堂堂官二代，一不留神学了怪，驮着师父来还债，他是唐僧的最爱。我来说你来听，现在讲的是妖精，妖精也都有来历，听我挨个道分明。先来说说白骨精，三番变化戏唐僧，若非猴王孙大圣，唐僧早已进满征。金角银角是兄弟，拿着葫芦做武器，叫你名字别吭气，小心把你吸进去。铁扇公主芭蕉扇，轻轻一扇灭火焰。悟空来把小唇鞭，钻进肚子看不见。车迟国里路虎羊，修炼成仙本领强，呼风唤雨很猖狂，自不量力去灭亡。金老师讲西游，其实还没讲到头，你要觉得没听够，先把礼物凑一凑。不要游艇不要花，只把礼物刷一刷，要过任务靠大家，我祝各位把财发。谢谢，西游记送给你们，希望你们能够喜欢。